12月21日是中国传统佳节冬至，受第四波疫情影响，香港特区政府早前收紧防疫措施，全港14六点后晚市禁堂食。疫情下的冬至虽然少了酒楼聚餐，但街市里人头攒动，热闹非凡。傍晚6时左右，记者来到位于北角春阳街的街市，不少摊位上的货物已差不多被洗劫一空。市民们拎着大包小包，步履匆匆，东张西望，争取在店家收摊前买到心仪食物。翻屋企煮饭，以前过冬至有时候会同啲朋友出去啦，咪就同屋企人咧会成班一齐啦。但系而家冇计啦，有限聚令喺手，咁啊唯有就系同屋企人食啦。除咗啲之外，仲有好多其他嘢噶，有鱼有肉啦，乜都有啦。打边炉，打边炉，烫加靓加靓。大家屋企人。团团圆圆食个汤圆嘛，爸爸仔女嘛系要过算五个啊，仲共大家一齐食饭，开开心心咁样过咯。而家咁多疫情，系自己出嚟买嘅，以前都系同老婆买嘅。有市民直言，疫情让香港的过节气氛冷清了不少，但也因为疫情多了和家里人团聚的时间，家庭气氛变好了。我哋家人气氛都系绝对好咗好多嘅，系依个系嘅。那会的，会的，会的，多咗大家嗰个一齐，时间长啲咯。六点半不到，不少摊主已经开始收摊。有摊主称，今年冬至的生意比往年好，认为疫情对冬至生意的影响不大。好多，好多啊，个个都满满笑啊，好开心啊，好咗几成啊，翻屋企食饭咯，唔出街咯。多少少啦，多一两成咯。8点钟到啊，有人卖。我哋7点半开工啊！疫情爆发至今已近一年，纵观一整年的生意情况，不少摊主表示，街市较往年气氛还是冷清许多。节日之外，市民的购买欲望也普遍有所下降。希望疫情能尽快过去，市民能恢复正常生活。快来订阅通视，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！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。